另外呢，朝鲜领导人金正恩三访北京引起国际社会普遍关注，邻国日本如何看待这次出访呢？下面我们来连线美国之音驻东京特约记者小玉，来请他介绍东京的最新的动态。小玉你好。那么小玉呢，这个日本政府以及舆论是怎么样看待金正恩的访华呢？是的，与前两次金正恩访问北京相比呢，这次日本媒体呢反应是相对的淡定，因为在日本看来，中国向金正恩提供专机以及通报这次美朝首脑会谈，都使得金正恩再次访问北京是在预料之中。日本媒体普遍认为，这次金正恩再度访问北京，目的之一就是要在与美国展开正式的无核化谈判之前，确认中国作为后盾的这个支撑。另外，从金正恩在北京参观了一些农业设施的表现来看呢，分析认为，朝鲜方面面对今后的经济发展，也希望得到中国更多的经济援助。那么对中国来说，这次金正恩访问北京呢，是要凸显在朝鲜问题上，中国的参与是不可或缺的。有人注意到，中国的官方媒体打破了过去的惯例，迅速报道了金正恩这次访问北京的消息。面对这种变化，分析认为，这显示出中国政府希望迅速报道这一消息，来凸显中国在朝鲜半岛问题上的存在感，也是在警惕去除中国来解决朝鲜半岛问题的这一动向。那么，面对中国和朝鲜的靠拢动向，日本实际上最关心的是对未来的东亚战略格局的影响如何。美朝首脑会谈之后，川普总统决定终止美韩军事演习，这在日本国内引起了极大的震惊。虽然日本政府表示了理解，对日本来说，中国军事力量的不断增强，而这种动向也许会导致东亚战略格局的这个失衡。那么对于日本来说，中国与朝鲜的靠拢不仅有朝鲜半岛的问题，还有自身的安保问题。好，那么小玉，我想问您，就是说美朝首脑会谈之后呢，日本首相安倍晋三表示有意与朝鲜领导人金正恩会谈，以便解决两个国家之间最大的悬案，也就是被绑架的日本公民的问题。那么关于这个问题呢，日本今后有没有什么具体的这个构想呢？是的，面对朝鲜半岛正在发生的急剧变化，日本政府一方面打算借机来解决日本最为关切的绑架日本人的问题，同时呢，也希望参与到朝鲜的无核化进程，来争取更多的话语权。在这个绑架日本人的问题上，美朝首脑会谈之后，传出金正恩有意与日本展开对话的消息，让日本感到解决绑架问题有了一丝的希望。但是随后，朝鲜的国营电视这个广播电台就又爆出，重申绑架问题已经解决，并且谴责日本坚持对朝鲜的强硬政策。不过，日本首相安倍晋三还是表示，今后要直接与朝鲜进行对话，来解决绑架日本人的问题。我们知道，日本与朝鲜之间没有外交关系，目前还都是通过间接性的接触。那么，有些报道说，日本政府打算呢，在今年九月，在俄罗斯举行的东方经济论坛，如果金正恩出席的话，安倍首相也打算试图与其进行直接接触。另外，日本政府还打算建议在国际社会构筑一个援助朝鲜无核化进程的框架，也希望通过这样的框架呢，来摸索与朝鲜进行直接接触。不过到目前为止，这些构想呢，是否能够落实还是一个未知数，一切还都在摸索当中。宇宙。好的，那么我们非常感谢美国之音特约记者小玉从日本东京接受我们的连线。